Bạn sao hảo? Chào mừng các bạn đã đến với kênh Tiếng Trung Online Trung Rạn. Hôm nay chúng ta sẽ học tiếng Trung chủ đề công sở nhé. Shang ban. Shang ban. Đi làm. Wo men xin chi er dao xin chi wu dou yao shang ban. Xia ban. Xia ban. Tan làm. Mei tian xia wu wu dian ban xia ban. Công tác. Làm việc. 我在这家公司已经工作两年了. Ban công sự. Ban công sự. Văn phòng. 这是我们的办公室. 你想进去参观一下吗? 迟到 đi muộn. 老板要求所有人员上班不能迟到. 希望大家遵守公司的规定. 打卡 bấm thẻ. 每天上班需要提前几分钟打卡. 午休 你这 公司规定 每天员工午休不能超过一个小时. 泡咖啡 发咖啡. 你可以帮我泡一杯咖啡吗? 同事 đồng nghiệp. 在公司的同事对我很热情. 秘书 我朋友在这家公司当秘书. 助理 这里. 我是总裁的助理. 新手 người mới. 这是我们收货部的新手. 希望大家多多关照. 请教请报. 我刚来公司有什么不懂的地方, 还要向您请教. 帮忙 giúp đỡ. 你有什么需要帮忙, 请管说. 熟悉 hiểu rõ. 老板说让我带你去熟悉工作环境. 任务 nhiệm vụ. 这个任务很重要, 所以大家要保密, 不能露出一半. 加班 当家. 老板说这个周末要加班. 缺乏经验 thiếu kinh nghiệm.
虽然我缺乏经验，但我相信自己能担任这个任务。您放心把这个任务交给我办吧。进取精神，进取精神。丁腾点头。你虽然还年轻，工作经验不足，但你一直保持这样的进取精神，我相信你能做得好。能干，能干，带走。他是一个很能干的人。出色，出色，刷刷。他们出色地完成了总裁交给的任务。出差，出差，更大。总裁已经出差了，现在还没回来。吩咐，吩咐，认真。秘书临走前吩咐不能让任何人进去。解决，解决，再决。这件事你们觉得应该怎么解决？发电子邮件，发电子邮件，给 email 链得。经理让我给我们合作的伙伴发电子邮件。辛苦，辛苦，拜拜。这段时间大家已经辛苦了。请假，请假，心里。我今天身体有点不舒服，我想请假。表现，表现，表现，你最近的表现很好。批准，批准，批准。经理还没批准我的请假单。奖金，奖金，点头。因为公司这个月的利润比前一个月高得多，所以总裁确定给大家一笔奖金。作物，作物 ，silent。下次我不会再犯这样的作物了。发挥，发挥，发挥。我觉得你好像还没发挥全部实力吧。机会，机会，机会。这个项目会让你自己的能力充分地发挥出，你应该好好把握这个机会。向什么什么汇报，报告为爱，向领导汇报。我向领导汇报公司最近的状况。转告，转告，转来。请你把这件事转告陈总。不谋而合，不谋而合，không hẹn mà trùng hợp。我的想法和同事不谋而合。开除，
开除撒台。如果你再犯这样的错误，你一定会被开除。如果你再犯同样的错误，你一定会被开除。冷静，冷静，冰丁。请您先冷静一下，这件事让我来处理。保证，保证，保证，我保证不会让你失望。准时，准时，懂着。小丽每天都准时上班，连一次迟到都没有。复印，复印，复印，你把这个文件复印三份吧。开会，开会，某个号，明天上午9点开会，大家准时参加。会议，会议，过后，今天的会议到此结束。发工资，发工资，发lương。在隔离期中，虽然所有员工们在家工作，但公司还照常发工资。辞职，辞职，对症，他已经辞职了，所以这个项目我交给你吧。Trên đây là phần từ vựng tiếng Trung chủ đề công sở. Chúc các bạn học tốt. Và bây giờ thì xin chào và hẹn gặp lại.